A 股好不容易见到一轮反弹，然后这两天又给轰下去了，但是不要紧，凡是 A 股的底部阶段，都是要经过反复的捶打和撕磨，它最终才能构成底部的。那这个是市场上现在上行不上去的主要的关键因素，还是在于缺量、缺人气、缺资金呢。所以我们尽量不要追高，待在一些低估值板块。那接下来我们来跟大家去提示一下整个盘口上的两大机会，同时规避一下两大风险吧。好，现在首先看了看盘口啊，盘口的话呢，这个地方啊，不管它这个地方跌的有多厉害，但是结论我已经跟大家讲的非常清楚了啊。A 股历史上从来没有单底，从来没有微型反弹过，微型的底是尖的，支撑不住，所以 A 股在筑底的过程中，从来不是尖底，而是反复的磨底，这样呢，它才能够坚实。因为 A 股现在是量能不够啊，量能不够的话，市场是没有办法持续往上攻的。那它需要的是什么东西呢？时间不，这个力量不够，量能不够，它需要时间来凑。所以这也符合 A 股每一个底部上来的过程中它的一个特色，就是没有哪一波这个 A 股的底部上一波行情是一个尖底就上来的，它都是因为多重底复合底上来的，这是我们要明确的一个地方。A 股现在也不例外，那么这是其一。那其二呢？A 股现在反复的这种在底部震荡上不去的核心的关键的因素在哪里？在于缺量。刚刚我们讲过了，量能的制约，你毕竟市场上只有这么点成交量，所以这个成交量呢，你无法支撑起庞大的4500只股票的盘子，所以我们才跟大家讲，在这个阶段重要的是要守补涨，守低估值，去选那些前期跌了4、5轮之后已经低无可跌的板块。来去参与，来去避险，要么你就彻底不玩，要玩尽量找这些低估值，那么低位的补涨来去建仓，千万不要追高。实际上 A 股的这轮行情呢，我们看着跌的还是很厉害啊，不管是主板也好，乃至创业板也好，看着跌的很厉害，但实际上你要把这个下跌的背后，我们认认真真看呢，认认真真看这些下跌背后是哪些股票在跌了，多半你看还是属于最终的高估值板块，前期的新能源、半导。光伏、锂电，还是这些板块啊？因为这些板块它毕竟这2年之内连续涨了3、4倍、5、6倍，涨了3、4倍、5、6倍的情况下，你要指望它继续往上涨，这个就有点畸形了。你看酿酒3年时间涨了12倍，新能源板块、光伏板块2年时间涨了14倍，那你总得给市场一个踩息的机会嘛。所以这个阶段啊，这轮下跌，创业板也好，主板也好，看似跌得厉害，但是恰恰它是健康的。因为它把那些高位的有泡沫的吃透了，吃透了之后呢，让板块轮动。所以接下来两大板块啊，我们一起的跟踪一下吧。哪两大板块呢？首先来讲讲金融板块。金融板块今天被一只股票给带疯了啊！这个东财今天跌了15%，算是暴雷。哎，今天的东方财富的一个下跌啊，其实它也算是一个高估值的一个代表啊，因为以它目前这种营收来讲，一年10个亿的营业利润，撑起3000多亿的市值，是一直有点牵强的。东财的风险之前我们反复跟大家讲过啊，在把它跟中信做对比的过程中，我们有跟大家详细的讲过。你看出来混吃来还的啊，只要是高估值的板块，但是券商也好，保险也好，今天的回落，杜哥认为是因为连续的大涨之后，大涨了几天之后呢，它正常的一个估值回落，然后券商是因为黑天鹅，但是因为黑天鹅导致的整个板块的下跌，就是刚才我们讲到的东财，它的权重太大，但是跌下来之后反而是机会。我们来讲一讲啊，因为它本身这段时间从泡沫的角度上来讲呢，金融板块是没有多少泡沫的，没有多少泡沫的话，然后我们看到啊，本身低层已经是干柴烈火了，那在这个基础上再砸一根阴线，那么就会让这种干柴烈火进一步的挤压，就是市场现在涨不动，是因为没有这么多资金来吹泡泡。那只有这么点资金的情况下，它不可能把4500只股票都轮一遍，所以它要吃掉泡沫。那些泡沫吃掉的地方现在都大跌了，没有被泡沫吃掉的地方现在都相对安全。尽管说今天我们看到金融板块下跌了啊，但是不能否认的是，金融板块现在整体上这个位置是最舒服的。保险也是啊，之前我们反复跟大伙儿讲到了啊，那这些地方基本上我们用肉眼其实已经看不到成交量的所在了。那么像这种位置，大盘反弹的这种希望啊和这种格局就要大很多，因为他们没有什么，在这个位置没有什么获利盘存在，几乎底部的平台又扎得很牢的情况下，所以这种回落这种地方还是机会啊。就金融板块的行情，虽然今天是遇到了冲高回落和黑天鹅事件，但整体上来说还是在低位啊。另外今天还跟大家提示一个机会，就是医药吧，啊，医药现在
我们可以跟大家讲到啊，前面跟大家讲到过了，医药板块现在跌出价值了，为什么呢？因为已经跌到了2020年的3月份的位置了啊，3月份、4月份的这种位置了。那么这个地方医药板块2646对应的是在医药的1800多点的这种指数啊，现在呢是2100的指数，所以呢，医药板块现在差不多跌回到市场2800点的水平了。作为一个人口老龄化以及内需经济的刚需，连续经过这1年多以来，经过了5轮的系统的下跌之后呢，医药板块终于我们看到出现了之前我们跟大家讲到的干柴烈火的这种量能，所以医药接下来的反弹以及医药接下来的反弹的空间会非常大密切的保持跟踪，因为医药的这种成交量已经跌回到2年前，差不多 K 线也跌回到前期的2年前，但是它的业绩一点没减弱，每年还能保持2位数的增长，所以密切的跟踪一下医药，医药跌到这种位置之后，随时会产生大级别的一个反弹啊。现在今天就总体上我们要讲的就这么多吧，回溯起来做3点小结吧。A 股这个地方下跌是在做双底和做多重底，然后呢夯实整个底部，然后为后面的反弹做准备，然后良性的。其二，那么远离那些还是高估值板块，尽管看了跌了这么多，但是你要把 K 线图缩小呢，它还是在高位，所以现在市场呢只有这么点成交量，市场在吃泡沫，只有把那些泡沫吃完才能往上走。其三的话呢，那么尽量的到一些像金融板块、医药板块这些低估值板块里面去找机会，市场的机会总是有的。你像今天跌了这么多，但是赚钱效应还是非常在的，把主线给搞清楚。那哪些主线更容易受到资金的关注呢？晚间8点的直播，我们在直播间详细跟大家去讲一讲啊。